那个要录，你很不好意思。这么大的事情，你都不找我当帮手。抱歉，太阳，当时情况紧急，另外一方面也是不想让你涉险。好啦好啦，我还不了解你吗，表哥。所以小虎，你竟然真的是拔魔战士，难怪最近看你都不太一样，帅哦。哎呀，你不要亏我了。耶！我刚才在上面跟你说话。 啊！那不是我，你还给了我一副耳机。嘿，是假蛇。这次是假的，下次就是真的了。别以为有刀剑之力护身，我就对你无可奈何了。 哎呦，你手握那么紧干嘛啦？切！哎，球球怎么一个人在那边自言自语啊？别吵，给我看清楚一点。你能用金笔，就表示天眼已经打开。哦，我天眼已经打开。再看，好，我看一下。说。 刚刚那究竟是什么？那只是过去的幻影，对吧？我说过，我可以修改你的记忆，让你在记忆中死了。那么在现实中的你，也就和死没什么两样。什么意思啊？看来你还是不懂。球球，我的刀剑之力足以毁掉这。 找爸爸吗？这么迫不及待。 哇，小春，狼王指战碑，是不是？你怎么知道的？那个谁，他被你破了。我会尽力抵挡小虎，我一定要挡下他。阿洛，他可是火焰使者，你刀剑之力哪怕再厉害，跟他斗，打不下也要挡啊。 我相信冥冥之中也注定刀剑之力会出现，而且，刀剑之力在我身上经过这么多波折，就是预备现在这最后一战。